白沙灣城街道到麻南笏，途經三星灣，到達麻南笏碼頭，沿石屎路到海邊。今早起步的水位超過2米，很多位置都需要涉水走過。近三星灣的水質都是墨綠色的。今日會從麻南笏捆至污水處理廠。由於位置在內灣，東南風3至4級影響不大。回望剛才下來的凸土位，下次還是用游的比較安全。白馬嘴對上有條路上山的突出的海角，形態猶如一隻伸出嘴部喝水的白馬，故名白馬嘴。離開白馬嘴，續向西貢市方向走，過了這裡便需要游得比較多，而且這裡經常會翻起風浪，大流的日子還會把人向外拉。白馬嘴洞是一個三角形小洞，洞身低矮，又要落水游了。左邊是麻南笏蝙蝠洞，回望最難游的都游完了，跟下比較容易捆。今日水質很渾濁，我覺得這個位置是最靚的，有海溝有海洞，這麼美麗的海岸線不能只有我才感覺到。來個航拍與大家一起欣賞。從這裡之後的海水比較清澈，我們在這裡大休環水。橫口洞是一個低闊的小洞，旁邊是支淺洞。這段路平緩好走，捆邊經常可拍到倒影。向上走高位比較平緩，今日天色很美。續捆白馬嘴至西貢市，如果有陽光，這沙灘是閃閃發光的，粉紅色的岩石很美。又一個石灘，望到污水處理廠了。現在水位0.5米可涉水走，到達污水處理廠，走旁邊的明渠，接上華福街，最後在西貢市散。